我想和你上最美的風景，看最長的電影，聽動人的旋律，是因為你和我會陪你到下個世紀，那是多麼的幸運。這部戲其實是06年，命案嘛，對，命案那個時候的表演，其實完全就是被導演和周圍給塑造出來的，他們給我營造的一個氛圍，讓我不得不去相信所有的事情。後面是在拍到15年想轉型回來再做演員的時候，中間這個過程其實是比較艱難的嘛，就是說可能一直被否定，一直被外界告訴我你不適合當一個演員，就很失落。所以等到拍軍師的時候，當你稍微抓到一個把手的時候，你会特別極力的想去表现自己。所以那個階段的我的表演就是超表现派，就是各種的想要去展现給告訴別人我是會演戲的。我今天恨不得我能演100個方法告訴你，我這場戲我可以這樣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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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極力去表現。然後到了下一個階段，然後開始發現自己就是自己演的東西很膚淺，就是把所有的東西都寫在了臉上。我在回看自己這場戲的時候，我會覺得說，哎，這場戲你演了個什麼什麼，你看我演的好不好？就是臉上寫的是這個，所以我会很不喜歡。我然後就開始覺得自己要去調整，就是要忘記自己會表演，然後就開始去學着去往人物內心去走，去更深层次的去挖掘，然后去体会，去感知，然后去理解的夠多了，你自然而然就會更像這個人，開始進入一個克制的表演。就是很多戲的表達方式其實它是不接受你太往回收的，因為它需要觀眾能看明白。對，因為它是鏡頭的，對，在裡面，所以我就又找到了一種就是說又能這樣又能那樣的，就不停的在找，不停地在摸索。然後再到後面拍了一些戏，然後接觸到一些自己比較真的是很深入的角色的時候，開始理解到這種完全跟角色同在的一種狀態，就是開始向往在那個生活裡，開始向往在那個戲裡，然後最後就覺得你就是他，不敢這麼說，但是會覺得是表演成了我生活的一部分。就我們的生活方式，可能你們是每天去採訪這個人，採訪那個人，而我的生活方式就是每天我來飾演這個人，我來飾演那個人。嫌人是個女的，我可以試着畫出來。準確率大概多少？我有把握，準確率不低於90%。杜莎，你跟沈一起吧。比如说從列罪圖鑑這個維度來說的話，你覺得有哪些是非常吸引你想要參與到裡面的？我覺得這個故事的題材就是比較新穎。其實這個戲懸疑什麼的不會那麼濃重，它是比較偏向於用畫像師的視角來破案，就是有一個職業屬性在。對對對，而且畫像師這個職業呢，又是大家平常很少了解的一個這麼一個職業，其實它是一個比較新穎的一個視角。那麼第二是因為他這個破案的手法是通過用藝術手法來破案，把藝術和這個刑偵結合到了一起，其實是我覺得還是蠻吸引我的。然後起初這個角色呢，也是他是一個天才，各方面都是一個很厲害的人。就舉個例子，他如果不是成為一名警察，他可能會成為一名犯罪高手的，還挺有挑戰、挺有意思的這麼一個角色。一個是厲害，一個是天才，就是我覺得這類角色特別容易變得很扁平，就一直很厲害，就大家都覺得他無堅不摧。所以我想知道你怎麼去處理這個問題的。有一點，因為我們飾演的是人民警察，所以他很多這個人物的一些邊緣化的那種缺陷，其實是不希望他表露的，所以在這方面呢的刻畫呢，就增添了很多難度，只能說是一些小小的個人的這種習慣，就比如說他一上車，他就會睡覺。到了，這是對於一個警察來說是一個很致命的缺點，就是他不可以打瞌睡。我在這個人物上就會加一些他在
一上車就會出現這樣的一個紕漏。他會捏小人，就比如說我現在跟你聊天，我手上永遠是捏着一個泥團的，就是因為我在揣摩你。然後等你跟你聊完以後，我可能就把你最真實的樣子放在桌上给你看了。這是有根據的，就是因為我当时有採訪那個一個真實的畫像師，不是畫像師，畫家，他就是永遠手裡捏一個小人，就是隨便捏各種形狀。就他跟別人聊天的時候也是這樣，就別人會覺得他好像是，哎，你怎麼一直在動？他其實就是在思考。當然也有很多是劇本本身賦予的，但是沒有辦法表現出来的，所以說是有一些遺憾的。我用一個詞來形容我那個角色，可能就是邪惡不陰暗。他的內心呢，其實是一個比較瘋狂，然後又比較孤傲、很神秘的這麼一個人物。他在外人面前，他在所有的这个為人處事上，他其實是一個非常溫暖的存在。然後非常能夠拉近人的距離，這其實都是他刻意偽裝自己出來的。這個是因為他的前世或者是他的經歷造成的。對，是的，他是一個藝術家。首先藝術家他對於自己的創作可以說是自信到自負的一個地步。就是他覺得我不會出任何錯誤的，但是他又經歷了一些打擊，因為他的畫確實害死了一名警察，加上其實之前他有被溺過水啊，導致他最後就把自己所有的畫都燒掉了，自己拿起了一支鉛筆去老老實實的畫人物。他用了7年的時間去觀察每一個人，去研究每一個人的心理和每一個人的這個長相。對他來講是一個他放棄一切要從零開始的一個東西。7年之後他在考入警校，成為一名大學老師，他的目的就是希望我的畫並不是能賣錢，也不是能成為一個世界的名著，而是希望我的畫能救人。他從一個出發點上，他就把自己改變了。改變了之後呢，他骨子裡的那些孤傲那些東西，他全部把它用外殼給隱藏住了。所以在大家看到片子的時候，整個審議大家能看到，就是他在跟所有人相處的時候，他是一個很平易近人的人，但其實內心是一個很特殊、很孤獨的人。借這個軀體也好，或者是這個人物也好，有沒有一些你想表達的價值觀或者是想法？我覺得他本身樹立的一個價值觀是我非常欣賞的，就是一個前途無量的人放棄了他的所有前途，然後選擇在一個平平無奇，甚至大家可能連畫像師都不知道是一個什麼職業的一個職業裡面去工作，就用一支畫筆就可以幫助到很多人。檀健次並不是在轉型之後才接觸戲劇的，早在2006年，他就被導演張一白選中，拍攝了後者愛情3部曲的最後一部《密案》。他在這部邊緣題材的影片裡，飾演捲入家庭秘密的少年小川。為了找到父親開車墜江的真相，小川與事件中受傷的女乘客蘇丹產生了聯繫與意外的情愫。姐，咱們走吧。我會一輩子對你好的。明白。我剛才聊到密案嘛，提起這部戲的話，你自己心裡有什麼感覺？那部戲就是我覺得回歸到了我剛剛說的，就是變成了一種生活方式。但那個時候的我是不知道我變成了一種生活方式，也不知道導演他們給你營造了這樣的一個生活方式。你這幾年你有在看過那個戲嗎？沒有沒有，但是我之前看過。我印象最深的就是當時我記得我去配音的時候，因為那時候還是膠片，你都沒有辦法看回放，你知道嗎？我去配音的時候，我才第一次看到自己戲裡的樣子，還有戲裡的那些人物。我突然間那一刻就覺得，哇，就是怎麼感覺這些人活生生的就存在過在我的世界裡。那是我那第一次感覺到演戲這麼厲害。這個人這個故事編造出來的，明明跟我沒關係，可是我那一刻配音的時候，我就覺得好像這個故事深深刻刻的在我的身上發生過。對，
然後我看了那个背景里面，其实有提到，就说张一白导演让你去徒步去走重庆，那个时候你大概一天的规划可能是大概是怎么样的？不是规划，我是听话。对，就是他给了我5块钱，你反正你5块钱也打不了车，你也坐不了地鐵，你就周游重慶。其實目的呢是為了什麼？就讓我貼近重慶的生活，因為我演的是個重慶人。那時候你看到的06年左右的那個重慶是什麼樣的？哇，我覺得我現在回想起來太有電影感了。你走在路邊那種煙火氣，那些人，因為我每天都要觀察，我們出去逛那個重慶的時候都要觀察每一個人，回來要演給導演看的。就你今天觀察了誰，觀察了什麼人，然後你來把它演出來，然後你感覺他是一個什麼樣的職業，他是怎麼樣。其實我上表演課。有你覺得特別動人的人嗎？我現在又記不清了，這太久了。但是我記得一些，比如說觀察一些很社會底層的人物，因為你在大街上經常能看到，比如擺地攤的，然後那些什麼趕公交的，看看重慶的當地的人的文化，他們怎麼說話，怎麼交流，靠這個去模仿。第二件事就是把自己天天暴露在陽光下曬黑，因為重慶人就是曬黑嘛。然後天天去江邊游泳，就把自己當成一重慶孩子，那野孩子，那天天玩，然後玩了1-2個月，然後最後才開拍了。我覺得真的特別好奇，就是而且06年的時候，應該是你已經當練習生了吧？還是沒進公司？剛剛進公司還不到1個月。對，所以我想那個戲怎麼會就是找到你，或者你決定去，因為它也是個邊緣題材嘛。我們在進公司的時候，每個月都會有一次測評，就這個測評就是內部的，就是有點像。對，打分會找很多內部人士過來看，說，哎，你看這幾個孩子哪個好，能留下打分，不好的就淘汰了，就直接拎包走人了。剛好那次張導呢，他們在全國選人，選這個演這個小川的這個小孩，又認識了我們公司的一些高層的領導什麼的，就剛好就來內部看了我們這個評選。看完以後就選了2個男孩，一個是我，還有另外一個男孩，我們倆就去張導那個工作室那試戲。那是我第一次不知道啥叫試戲。對，雖然我知道這個演戲是這個工作，是這個工作，但是我不知道到底該怎麼樣。當時跟女演員試戲，也沒有劇本，沒有台詞，什麼都沒有。我那時候才15、16歲嘛，坐我旁邊是一個大概20多、30歲的一個大姐姐。然後她說，然後你什麼的都會有，就是會參加一些義演。小時候，小的時候就參加義演，對，怪不得現在表演能力這麼強。因為小時候是跳舞嘛。小時候就開始，我看到你有一個外號，其實因為我不了解你嘛，我就覺得跟你這個，你給我的感覺不太相符。大家叫你王胡然，為什麼？王胡然，因為你是一個就感覺很小巧、很可愛、很玲瓏的這樣一個感覺，但王胡然就感覺有點傻的那種。哎，這個外號怎麼來的？跟大家說說。黑我。又黑我，誰黑你？就是我在微博上發一些我自己覺得挺好看的自拍，然後有一些粉絲覺得特別糊，然後就是對，就是他們起的吧，就是覺得我那些自拍特別糊，然後在別人鏡頭裡的我就是很高清的，然後在我自己鏡頭裡的就是很糊的，然後所以他們很多人說我買了一個假的 iPhone 8，就是你自拍全都是不清楚的，是嗎？然後大多數你還會發上去？我自己覺得已經還可以了，挺好的，達到了你的這個標準。光照的不太好吧？可能我看到好多那個你的粉絲還把你的那個做成表情包，各種表情包。最近你參加那個綜藝節目，我剛才也看到了那個這種就是特別可愛的那種，那個滿屏幕的哈哈哈我都看到了。你還轉發了對吧？對對，我覺得還挺搞笑的，我有時候看着看着也會笑好久。你平時會就是在微博上關注大家對你的這些，就是給你截圖啊，或者是評論這些，你會關注嗎？會，然後有時候也會窺屏，然後就會看群裡的聊天嘛，有時候手滑不小心發出去一條消息，粉絲群對嗎？他們知道你在看嗎？不知道，他知道你，但你在這個群裡面，有時候會看嘛，偶爾會看，然後有時候看的時候一不小心就發出去一條消息，然後看到底下刷屏，我沒有反應過來，然後往上刷，然後過了幾小時，
所以什麼時候發出去一個讚，審美不一樣嘛。对，然後可能別人覺得好看，然後還有一些人就會覺得不好看，就沒有關係啊。就是剛開始，對，剛開始會覺得怎麼樣，但是後來就不會了，就是覺得也沒什麼，無所謂。就剛開始進入到這個圈子裡，就開始做演員的時候，可能會因為跟你以前的生活不太一樣，所以你就会比較關注別人對你的這些看法。然後現在是適應了，也没有適，也没有適應，也不算適應吧。就剛開始也沒有特別在意，就比較心比較大唄。對，因為之前的時候我就看到很多就是網友啊会對其他明星就是做一些不太好的評價，然後当時我就覺得那個明星会不會也會心裡覺得不舒服啊之類的。對对对。然後就是發生在我身上，然後其實也沒什麼，覺得就是其實你就不去在意就好，不是太在意別人對你的，跟他們相處的輕鬆一點吧，然後像兄弟間的對話吧，跟粉絲之間像兄弟間的对话，对，就會還是希望放鬆一下，放鬆一點，就是像哥們兒一樣。完了，經紀人被出賣了。經紀人姐姐一直讓我多說一點，那我就多說一點。就是因為很多明星他們都會就有自己的跟粉絲互動的方式，就是他们会很在意就是粉絲對他們的這些支持啊評價。比如說過節新年啊，他會寫一些手寫賀卡呀，或者是回饋粉絲的這種微博抽獎啊，這類的話你有沒有想過，或者之前有沒有做過？還沒有吧，還沒有，但是有一些簽名照什麼的，發過，對，你覺得粉絲就是拿到你簽名照會什麼狀態？是不是覺得哇，終於拿到了這麼天仙的簽名？哇，還有這麼高清的照片，這一點是對的。今天大家看完節目應該就會說，終於有王楚然不糊的動態，什麼真正的王楚然這種。對，那你平時就是有沒有，就我看你好多有那種披頭散髮的表情包，真的就是有，然後会有披頭散髮，就是可能会是，比如说就像你說的，可能是視頻截圖下來的頭髮會那種。哎，沒事了，你已經不 care 這些。對，其實有一個重要的事情想跟各位粉絲來說的，就是楚然馬上要過自己的生日了，就在這個月的21號，對吧？對。看我消息是不是很靈通？那這次生日你打算怎麼過？因為當時也放假了嘛，然後到時候也放假了，我可能會回山東，然後跟我的以前的一些朋友還有家人一起過。你楚然是山東人對嗎？對。我一直以為楚然是上海人。不好意思，爸爸是上海人，媽媽是山東人。爸爸是上海人。对，但是以前幼兒園、小學、初中都是在山東上的。你從小就是在山東長大的，相當於說。對。那你其實是個北方女孩。對。但有沒有人會覺得你說你像南方姑娘？很多人都這麼說，都這麼說，對吧？對。因為我是個東北，但是我也沒有南方姑娘那麼嬌小。但是你的長相非常秀氣嘛，就會覺得說是那種怎麼按捺不住內心的喜悅。就是他們會對北方姑娘有一個特定的那個形象在腦子裡，就會覺得說，比如說什麼高高大大的呀，對，甚至有些胖啊那种。現在就比較高大，體型還是比較高的。對，楚然真的很高，身材特別好，一看就是從小學舞蹈這種。那你這次過生日是決定就是跟誰一起過，有沒有想過？就是想簡單的過一下吧，就是跟家裡人，然後朋友一起過一下。那過生日的話，有沒有對粉絲想說的話？要不要感謝一下大家？我馬上19歲了，
然後希望29岁、39岁，還有很多年以後，你們還在我身邊。29岁、39岁、49岁都在你身邊。对，直到你，我想粉絲肯定都会一直支持你的。希望吧。对，希望粉絲不是因為你的顏值，因為大家都是始於顏值，終於才華。因為大家做的表情包也並不怎麼好看，希望他們不是注重顏值吧。他不是始於顏值，終於自拍。那你自己有沒有什麼生日願望呀？有，能跟大家保密。保密。那有在就是比如說可以跟大家说的分享的这種愿望吗？比如說希望自己新的一年各方面越來越好啊，或者說是希望和誰合作呀，這種有嗎？我希望家裡人，然後平平安安的，開開心心的，身體要健健康康。然後我自己也要有一個健康的身體。然後呢，希望一直努力下去，然後給大家帶來很多更好的作品。還是一個孝順的女孩子。首先想到的是家人。那今年的生日，你覺得會有不一樣嗎？珍惜一下這個大學的生活呀，是希望到最後交幾個真心的朋友啊，真正學到一些知識呀，或者說是想談一個戀愛呀，這種都會吧，都會吧。然後我現在已經交了幾個很好的朋友了，就是在大學之後才認識到。對，因為我們班的人都非常可愛。你們班的人，老師也特別可愛。還是很好相處的。但是就是也沒有說一個很明確的一個規劃，但是就希望通過自己的努力，就這樣越來越好。那你大學同學們會像粉絲一樣也覺得你是一個就是比較傻傻的？不會這種傻的會，但是對，傻的會。哎呀，現在的人就是自己比較傻吧，然後非要說別人傻。對，我看到這個網友互動說啊，然然你是不是又聊上了你們班的妹子了？這是一個什麼意思？這是什麼意思？我也不知道什麼意思。你是在那個同學裡還是會撩漢的嗎？就是撩妹子的嗎？啊，不都是妹子撩我嗎？還有人說我才是然然的女朋友。大家開始在這說，然然